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影视大魔王。今天我要来给大家介绍的这部片子来自法国导演埃南洛，全片长度仅有10分钟 ，YouTube 上发表短短数月就在网络上引起轩然大波。与此同时，也招致了许多谩骂和质疑，因为这个片子的脑洞有那么大。在说这部影片之前，首先我想问大家几个问题：你能想象男人被女人非礼吗？你能想象女人指责男人不守妇道吗？你能想象女人负责赚钱养家，男人负责貌美如花吗？没错，这就是一个性别角色对调的世界。在影片中，女性成为社会中的强势方，她们粗言秽语，举止粗鲁，还能随意的袒胸露乳，甚至三五成群的在街头巷尾挑逗，甚至骚扰男性，而男人则要恪守三从四德，不仅对妻子言听计从，安安分分做奶爸，把持家务，还要梳妆打扮取悦妻子。我的天哪，玩出这种反转，编剧你也是厉害。本片的男主是一名家庭主妇，故事在短短的10分钟里呈现了一个女性强权主义社会下家庭主妇的日常。清晨，男主穿着保守的衣服，小心翼翼地推着婴儿车在路上走，身旁的各种女性则袒胸露乳地跑过，那画面太美，男主都不敢直视。散步完回到家，男主遇到女邻居滔滔不绝地对男主发表着自己的时政观点。男主刚要想说什么，女邻居立刻打断男主，一脸你懂个屁，闭嘴的表情说性别上的优越感油然而生，男主一脸的尴尬，连路上的女流氓都可以肆无忌惮地调戏男主，男主满脸通红，敢怒不敢言。最后女流氓还丧心病狂地把男主拉进小巷子里，对他进行了惨无人道的呛呛娘娘。到了警察局，替男主录口供的女警官全程冷漠脸地复述着案发经过，顺便调戏一下男性下属对男主的遭遇毫无同情心。就连男主的太太在警察局见到伤心欲绝的男主，表现出的态度则更多的是无动于衷。哎呀，多大点事儿，有啥好难过的？甚至习惯性的将话题转移到自己的工作上。我最近工作可忙了，你最好少给我添点麻烦。太太的漠然终于变成压垮男主的最后一根稻草。男主崩溃了，对这个女人主导的社会发出质问，反被太太怒骂无理取闹，甚至甩出一句你被强暴还不是因为你穿得太暴怒，就把男主留在街上自顾自扬长而去。以上场景在现实生活中有没有很眼熟？只不过他们通常发生在女性的身上，而且并不会让人们感觉太过于惊讶。可是一旦将他们以性别倒错的影像风格呈现出来，这些平时时有发生的现象一下子就变得荒诞而又古怪。为什么同样的遭遇，只因当事人的性别不同，给我们的感受却截然相反？有人说男女有别，男人就该怎样怎样怎样，女人就该怎样怎样怎样，但性别真的可以成为双重标准的理由吗？最近的一系列社会事件将女权问题推向了风口浪尖，男女立场的矛盾一触即发，好像男人的诉求和女人的诉求就是势不两立的。但是在性别的歧视中，男人和女人都是受害者。男权社会剥夺了女性的尊严，他用夫为妻纲，女子无才便是德压制女性。与此同时，他也要求男性必须成为强者，不许犹豫，不许退缩，多愁善感就不是男人，不好斗就不是男人，没有野心就不是男人。我支持平权，我反对性别歧视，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追求，而在性别标签的禁锢下，男女都没有太多的选择了。这个短片最精彩的地方在于它不是发泄，而是在寻求一种同理心。它以性别倒错的方式，让女性所遭遇的不平等转移到男性的身上，力求最大限度地消除男性和女性之间看待同一件事情的立场隔阂，让我们意识到这个社会里女性所遭遇的不平等。但是如果你觉得短片中男性的遭遇令你感到快意，如果你所期望的社会就是短片中的那样，以女性作为主导的性别拥有更多的权利，如果你只看到了权利，那么你们所谓的女权只不过是性别对调之后的另一种男权主义。